嗨，大家好，我们是兰香水族，今天又来到我们兰香小学堂系列。我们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如何测试海水缸的比重，还有为什么比重这么重要。比重到底是什么东西？让我们今天一起来教大家吧。比重是什么？海水的比重代表了什么意思？首先呢，比重这个东西，在对液体而言，液体的比重呢，就是以水的密度去做参考。那大家知道水的密度是1，所以如果今天是比水还要重的液体，那它的比重就会比1还要来得高。那海水中有非常多的离子，那这些离子是由一些盐类组成的。那盐类呢，像是氯化钠、氯化镁、氯化钙、氯化钾，类似这种东西，它就会通通的溶解在这个海水里面。所以为什么海水的比重会比水还来得重？就是因为海水里面溶解了这么多的盐类的这些东西在里面。那海水的溶液里面的盐类呢，以氯化钠，就是氯跟钠所占的比例是最高的。再来就是氯化镁。那这也是为什么海水我们吃起来都是觉得咸咸的，那就是氯化钠造成的。那海水吃起来有点苦的，那也是氯化镁造成的。接下来呢，我们讲一下比重的单位。这个因为台湾呢跟国外我们大家习惯使用的单位稍微有点不一样。第一个单位是 PSU， 也是国外比较常用的，它代表着1公斤的海水里面有着多少克的盐类。正常海水是1公斤海水里面有35公克的盐类，所以我们测出来就会是35 PSU。接下来还有一个是 PPT， 就是 Parts per Thousand， 千分之一浓度。那这个单位通常是在实验室比较常用，那一般我们在海水界里面比较少人在使用这个单位去来做沟通这样子。接下来呢，就是我们刚刚讲到的比重 Specific Gravity 这个单位。那这个单位呢，也是我们在台湾比较常用于沟通的这个单位。那我们海水正常就是在 1.024 到 1.026 这个范围，是我们正常天然海水的这个比重。海水缸的比重我们应该要维持在多少呢？通常我们会建议大家根据不同你饲养的生物去调整成不同适合的比重。大多数的一些鱼缸，像是你养珊瑚缸、混养缸，或者是养一些鱼虾蟹贝类，甚至养一些藻类的缸子，我们都是建议使用正常的海水比重饲养。那如果你今天是养纯鱼缸子，就是全部都是养鱼的缸子，没有其他的生物的话，我们其实蛮建议可以把比重调得稍微低一点点，大概在 1.018 到 1.022 这个范围。那为什么要调整成比较低呢？主要就是因为在低比重的时候，鱼只体内跟体外的寄生虫，它们的繁殖的困难度就会提升。那相对的低比重的情况下面，这些寄生虫也比较不容易生存。所以我们在饲养比较大量鱼只，我们想要避免这些寄生虫大量的繁殖，或者是你想要消灭掉寄生虫的时候，我们使用比较低的比重的海水去饲养，就可以让这些寄生虫变得比较难过，变得比较不舒服。相对的，这样子鱼只生病被寄生虫影响的几率也就降低了不少。好，那比重有什么重要的呢？这边要跟大家讲一下，比重是非常重要的事情。因为养海水缸啊，我们常常会需要测量一些不同的数据，尤其对珊瑚缸来说，这些数据都是很重要的。那如果你今天你比重太高或太低，就会导致你鱼缸里面的这些各项数据就会偏高会偏低。那当你今天如果在比重 1.030 下面测出来 KH 是8，跟你在 1.020 或是 1.024 下面测出来的 KH 是8，这三者的关系是完全的不一样的哦。所以第一个，我们在测试所有的数据之前，我们一定要需要确保说你的比重是在正常合理的范围，这样你测试出来的这些钙镁 KH 啊，或者钾啊，或者是其他等等元素的这些数值，才会是具有参考价值的。好，接下来我们已经知道比重是这么重要的东西了，那我们要怎么样测量比重才会是正确的，才会是比较准确的呢？我们需要使用什么样的工具呢？在我右手边这边就是我们一些测试比重的一些工具，那我们一一来为大家做介绍。这些工具呢，根据不同的品牌、不同的准确度，还有不同的使用方式，有区分成不同价位。我们就从最入门的一直讲到最专业的。首先是我手上这一个指针式的这个比重计，这也是所有比重计里面最便宜、最入门的。我们把这个指针式的比重计放到水里面，本身这个指针它有一定的密度，在海水里面它就会这样浮起来。那这个指针指到的这个刻度的位置就是你的比重。这比重计的好处呢，就只有便宜，因为这个比重计它的原理是用漂浮的这个原理，所以比较容易会受到一些外在的因素去干扰。比如说，它本身出厂的时候，这个指针它的里面的材料的重量可能不是这么固定，它可能指到的这个数字就不会这么精准。每一个比重计它一定都会有误差的，所以我们在我们这边购买的这个比重计，我们就会先使用比较精准的比重计来跟这个比较入门的比重计去做交叉比对，我们才会知道说这个比重计到底误差是在多少。那这比重计还有一个小小缺点，就是有时候气泡会卡在这个指针上面。
当气泡粘在指针上，它因为气泡有点浮力嘛，它就把这指针这样带起来，就会变成读取到一个偏高的数据。还有另外一种呢，我们店里面现在是没有卖啦，这东西是很古早的东西，它是一个浮标式的，它就是把它放在水里，它是一个玻璃做的，它就会浮起来。那浮起来以后呢，你就可以看到这个刻度水位线是在哪里，你就可以知道这个比重的数值。那因为这东西真的太容易破掉，我们后来就没有卖了。接下来呢，我们进阶一点，就会有这个光学的比重计。那光学的比重计呢，通常它就是一根长像这样一支笔，我们可以把要测的海水滴在我们的这个面板上，把盖子盖起来，对着光线这样看一下，里面就有个数据，就可以测量出比重了。这非常简单，非常好使用。那相对于这个指针式的比重计，光学比重计的好处是它相对的精准很多，它里面有个刻度线，你就可以马上的看出来你的刻度是在哪里。而且呢，这个可以自己在家里进行校正，我们只需要用 RO 水，就是逆渗透水，滴进去看一下比重是不是在1.000。大家可以在市面上看到这种手持式光学比重计的价位的价差是差非常非常多的。那主要的价差呢，就会依照各种材质，然后耐用度，还有这个精准度会有不同的价位。那我们这边就是还是建议大家要稍微选择品质好一点点的光学比重计来去购买。接下来呢，就是这2款比较高级、比较专业的比重计。这一支呢，就是我们的电子笔式的比重计；这一台呢，就是光学的电子盐度计。主要的差别是在它们测试的方式不一样。这种笔式的比重计呢，我打开给大家看，它是透过这个探头去测量这个海水里面的导电度，然后来测试说它的比重，来去换算出它的比重到底是多少。那这种捉机类型的呢，它就是我们把水滴在中间，然后我们按一下这个按钮，它就从这个底部的玻璃板发射出一道光线，透过这光的折射率来计算出这比重是多少。所以基本上这2种的原理是不大一样的。那我先来讲一下这个电子笔的优缺点。好了，我手上这一台电子笔呢是哈娜做的电子笔的比重计。这个比重计呢，它可以测试任何的海水缸的比重。我们只需要把这个打开来，插到海水里面，那这上面就会有这个面板，那就可以读取出它的数据了。那通常这个反应是还蛮快的，大概只要个5秒10秒，它就可以把比重给显示出来，而且同时它还可以测量温度。那这个笔式的这个比重计呢，它的优点就是因为它非常轻，它很小台，我随便放在口袋里面。假设我今天很多个缸子要测，我就是拿着这个笔插到水里面量一量，然后插到水里面量一量，插到水里面量一量，非常好携带。那再来是这个的电子比重计呢，它测量出来的数据是算非常非常精准的，你可以非常非常信任它测出来的数据。接下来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是，它是防水的，就是你整只就算不小心掉到水里面，它也是可以存活的。那但是我们还是不建议说整只丢到水里面这样用啊，防水你就把它当作是附加的一个保险的功能，这样就好了。再来是它校正的方面，由于电子笔的比重计它是透过导电度来换算比重，需要拿专门校正仪来去帮它做校正。你在买的时候呢，它本身原厂就会附有好像5包还6包的校正仪在里面，基本上你用个1年2年，其实应该也是够用了。那如果真的用完了，校正仪都可以再买，所以其实也还 OK。那哈娜又是很大的厂商，校正仪是一定都买得到的，大家请放心。目前这种电子笔的比重计，据我所知是有蛮多厂商在做的，但是我们用到现在觉得最稳定的，测出来数据最有信赖度的。基本上我们还是推荐大家要的话就要买哈娜的。之前我们有用过一些大陆品牌的，做起来看起来外观就跟它是基本上很相像，但是我们测量下去，我们每次测出来的数值都会偏差蛮多的，相当的不稳定。所以我们还是建议，如果你都要买到电子比重计的话，建议你还是买哈娜的大厂牌的，我觉得会是比较好的选择。然后接下来呢，我们要讲一下光学电子比重计，它有3个按钮，一个是 Read、Zero 跟 Range。那 Read 就是我把水滴在这个中间以后，我按一下 Read， 它就可以读出数据，它会从这个玻璃面板打出光线，然后呢，透过这个光线的反射、折射，然后量测出这个比重到底是多少。中间的这个 Zero 呢，就是我们做校正，跟刚刚的这个电子笔的比重计不一样的地方是，因为它是光学原理，它在校正的时候只需要滴 RO 水，就是我们的纯水下去，滴在中间，我们按一下归零，这样就可以完成了，是会比它的校正方式还来得简单一点。再来就是 Range。这个呢，它可以非常容易的切换各种不同的单位。那这个单位呢，它就一样有 PSU、PTPT 跟 SG， 我们常用的 SG， 所以你只要切换到你比较习惯的比重就可以用了。那再来的优点呢，主要就是第一个准确，它是光学原理的比重计；再来是因为它是电子读取的，所以会非常非常精准。第二个是很好的切换单位，很容易的可以校正，RO 水就可以轻松的校正。好，那这种桌上型的电子比重计，小小的缺点就是因为它稍微比较大台啦，那你携带上面呢，或是你要在使用上面就要稍微注意一下，你要有一个平坦桌面给它摆，跟刚刚的哈娜的电子比重计一样，
它是可以显示温度跟盐度的。再就是它比较贵了哦，这个小小缺点就是它稍微单价高了一点，所以很多人会觉得，我量比重可能使用就是光学的就好了。那在进阶点买电子笔的，你如果真的想要非常好校正，那不想要使用那个校正仪，你就可以再升级成买成这一个。那一样的产品呢，就是外观长这样子的东西。Hanna 也有做，我不是不清楚 Hanna 的跟 Milwaukee 的差别是在哪里。我这边还有一台 Milwaukee 的新款的，大家看到一台黑色，一台绿色。那我是不知道里面有没有什么改变啊，但是我从外观上面跟我们实际使用上的这个经验来看，我觉得根本是一样的东西。哦，那 Hanna 的是做成白色的，那大家可以选择自己喜欢的颜色来购买。那里面的这些元件啊的使用啊，是不是有不一样，我就不得而知了。但是从外观上看起来，它的塑胶壳简直长得是一模模一样样。那不管你是要使用什么样类型的比重计，都一定要注意清洁还有保存的方式，还有你使用的方式。清洁上来说，就是一定要把这个上面残留的盐水擦干净，甚至你可以使用淡水润洗过一次，再把它擦干净。这样子你下一次测试的时候才会是比较准确的。我们第二个是我们在使用的过程一定要注意，我们要用正确的使用方式，这样测出来的比重才会是精准的。再来就是保存上面。我们一般都是建议把比重计收在一个比较干燥的地方，保持它的干燥。这样子呢，比重计比较不会发霉啊，比较不会里面产生一些霉菌啊，影响到这个比重计的精准度。那我们今天要怎么样调整我们海水缸的比重呢？如果你海水的比重是不对的，我们一般是建议一天不要调太多，我们让它慢慢的调整，可能一天0.002度这种方式去调，这样才比较不会对你鱼缸的生物造成太大的震荡、太大的影响。那我们在调整的过程中，如果比重是太低的时候，我们通常不会直接把海水素加到鱼缸里面，因为海水素在溶解的过程啊，它会稍微放热，而且海水素如果没有完全的溶解，你就直接加到鱼缸里面，这些海水素飘到生物身上的话，其实对生物的影响都是很大的。那我们建议呢，把海水素先拿个杯子倒到杯子里面，先调成比较浓的海水，那我们这样慢慢的倒进去，慢慢倒进去会比较好一点点。如果今天测出来比重是太咸了，比重太高了怎么办？我们一般就是把海水舀出来。倒掉啊，倒一点点熬水到你的鱼缸里面，其实就这样子而已。我们总结一下，其实像新的设备已经越来越发达，越来越进步了。各种的比重计呢，其实也越可以让你越量测越准确了。虽然比重呢并没有要求要固定在哪个数值是最好的，不过我们建议大家1.024到1.026这个范围，并且维持稳定，我觉得会对你鱼缸里面生物的影响，还有对你鱼缸生物的饲养上面来说，会是比较稳定的一个比重。尤其你的鱼缸呢是有做自动换水，或者是自动补水，或者是自动排水，像是蛋白机自动排废水这种的，其实都是要特别注意你的比重的变化的。因为我们常常在排水排掉蛋白机废水排掉的时候，你的自动补水就会把水补进去，那这时候你的比重就会慢慢的下降。所以说，适时的知道自己比重的变化是非常重要的。比重呢，或是有人讲盐度，其实是我们海水缸里面最容易量测的这个数据。因为我们只需要把水滴上去，按个按钮就可以跑出来了，或者是我们只要稍微看一下，对着光看一下，你就可以看出来了。你也不用再多花钱，你就只是使用一下你的量测设备，就这样而已。那这个比重是这么容易检测的项目，我们也建议大家常常量测哦。那大家也务必好好的维持好自己的比重哦。那今天我们就讲到这边。对这些产品有兴趣的朋友，都可以在下方链接找找看。有任何不懂的，也欢迎在留言区下面询问我们，我们也会好好的回答大家。那就这样，下期见，拜拜。